们往生到极乐世界。到极乐世界，我们去反复啊，烦恼习气都没有断呢，别说习气了，烦恼都没断。啊，没断烦恼能行吗？只有这一个法门，可以待业往生。为什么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不是证果啊，你还没证初果，没证阿罗汉，你还是凡夫啊。虽然是凡夫，极乐世界环境特殊，阿弥陀佛在那里建立，建立给这一些烦恼难断的这些众生，帮助他们，帮助他们离苦得乐。所以特别建立一个学校，极乐世界的学校，让这些人无条件，就是烦恼习气通通不断，都可以到这个地方来修学。这个地方老师是谁？老师是阿弥陀佛。大乘经上所说的，华严上讲的，佛以一因而说法，众生随类各得解。这是讲的华藏世界。华藏世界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十宝庄严土。啊，十方诸佛刹土，十宝土相同。啊，但是这里头没有小乘，没有凡夫，他们进不去。唯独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大开方便之门，其他诸佛十宝土你进不去，你到极乐世界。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曾经发过48愿，48愿戒引这一些造作罪业的众生，待业往生净土，生到极乐世界，凡圣同居净土。我们这个地方六道是凡圣同居秽土，不是净土。极乐世界也是的，它是净土，它不是秽土，跟我们完全不一样。它的净从哪里来的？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的。啊，与我们修行不相干。同时，阿弥陀佛无量界功德的成就，庄严极乐世界，这是我们修净土的人不能不知道，不能不感恩。